天的台北。大家好，我是阿全阿学。你赶快发出去，就说24就定了，24。下雨啦！然后你下午两个字跟他说。今天呢，我们要到台北参加 YouTube 的活动，没办法，一直的下雨。成为了榜样之后呢，我才开始坚持创作。那到现在2年半之后，我应该即将就要破100万订阅了。好，感谢各位的掌声。就有讲过，因为上次访问志杰时，他也是在讲有关他自己为什么成为全职，然后中间的一些心路历程，我们也都是觉得要先找到热情，你要喜欢做这件事情，不然的话会太辛苦，就会变成是你的兴趣变成工作，然后工作变压力。